首富有非常讨喜意味的这首《桃夭》，我们也祝福大家今天在这个美好的一个下午时光，在咱青山红的波比当中，和大家都能够心手心诚，也能够笑口常开。那么很快呢，今天下午的时段也即将来到我们的压轴时间啦。稍等一下呢，也会有我们舞台上的表演继续来接力上场，来给那给我们来给那跟红提醒哦。等一下也好好的用最诚心之意来恭迎我们的艋舺青山宫临安尊王圣驾。来自于中美山国乐团，我们的最后一首歌曲，继我们的《桃夭》之后，也要祝福各位在新的一年即将呢迎来我们的金龙年哦。人家讲的这个小这个小龙年也是代表说金蛇狂舞，也祝福大家能够日进斗金，日日见财。来自于中美山国乐团最后一首歌曲，送给大家这一首非常经典的锣鼓曲《金蛇狂舞》，也祝福大家财源广进，步步高升。